一种痛，一种恨唤醒我。你和我的故事陨落了，像烟火，像飞蛾在扑火，任由宿命操控魅惑。哦，那影子深藏在光尘中，迷失在这城市，忘了闪失枷锁，用爱图个归宿，却自食其果，不由你我。不然释怀偏执，是不过的坚持，用一生的遗憾写成诗。慌乱总太迟，原来你只是手心的影子。还以为你上了我的车就代表不生气了。你是全职的送餐员还是兼职的？平时花多少时间在做义工？我发现你和我的经历还蛮相似的。你看，你做义工，我也做义工。刚刚你的脚车轮胎漏气，凑巧，今天早上我的车轮就中了钉子，也漏气。你爷爷去医院，我哥也去医院。你看，那么多巧合。你爱插队，我讨厌插队，完全不一样。你不要对我那么有敌意嘛，我也是有苦衷的。难得我们在医院遇见，又在疗养院碰面，严格来说那么有缘，也算得上是朋友吧。我不随便交朋友，前面让我下车就行了。哦。我来吧。你确定不需要我送你去送餐，或者送你回家？不用了，谢谢。那你下一次去疗养院是什么时候？他有你不在的时候才去。喂，下次见面不要再生气了。偷药，为什么不当场揭发他？因为我的直觉告诉我，他不是坏人。但是法律小百科告诉我，未经他人同意拿取他人财物就是偷，偷窃是刑事罪，还不是坏人吗？所有的坏人都只是做错事的好人，我没有兴趣审判他们，我只是想知道他们做错事背后的原因。我想听他们的故事。前面的书架第3排从右边算起，第6本酒红色封面的书，借你看。第3排第6本书，他也不至于这样吧？我最近读了一本书，写的都是人性丑陋一面。这世上啊，没有什么不可能的。哥，人不能只活在书本里，也不能只活在网络上。你要多跟有趣的人接触，你会对人性另眼相看的。所以你定义他是有趣的人？嗯。不分青红皂白，指控我们插队，假借义工身份到疗养院偷药，他哪一定有趣？我不认同。好吧，我不坚持他一定是个好人，不过有一点我敢肯定，他绝对是个不好惹的人。再有下次我就揍你。我很怕。我告诉你，你和老狗狗死赖在我们家不走，我就一天戳破1条轮胎啊！幼稚。喂，你别走，把话说清楚。你们什么时候搬？她不像其他的女生，不柔弱，不做作，是个狠角色。那她不是聪明的女人，
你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聪明的女人会知道示弱。日本男性票选，女人收服男人最强的武器之一是眼泪。啊？哭能让男人的态度马上软化。啊！痛痛痛！放手！放手！我跟我爸说你欺负我，那我就跟表婶说你今天又逃课。我一定会报仇的，你等着。哥，你到底在网上看些什么奇奇怪怪的东西？日本著名杂志根据日本青年男人做的统计，柔弱女人比较受欢迎，这不是我瞎编的。那你呢？你也是大多数喜欢温柔贤淑型的吗？我为什么要选？我未必能活很久，没考虑过要有另一半。你又乱说话，你可以不要一直把活不久当做口头禅吗？前几天不是还有人说要改变心态吗？我太习惯了，一时改不了口。可是我也努力突破自己啊！我尝试养宠物了。养宠物啊，养金鱼。你有跟爸商量过吗？你所谓的突破自己，不会是要挑战爸吧？你忘了，他不准你养宠物的。不养在家里，他不会知道的。我给你看一样东西。什么啊？我的金鱼啊！金鱼？真的金鱼啊？哦，我还以为你说的是电脑游戏。是真的啊！我付钱叫人帮我养的。有一个很有趣的网站，里面呢有类似出租宠物的服务。我不想租，我就直接买了。你买？然后养在别人家里？对啊，但养金鱼一天20块。20块钱？你是不是被骗了？一天才20块啊，花不了多少钱。这个视频啊，24小时直播，代言人呢他会固定啊每天帮我喂它2次，啊饲料也是我自己挑的哦。每天早上起床呢，我都会看我的金鱼，我帮它取了一个名字叫小晶晶。你呀，自己都不会照顾自己，还学人家养金鱼。你呀，不要给我3分钟热度啊，最后来烦我啊！哎，你别不懂装懂了，我在赚钱好吗？你儿子这么有生意头脑，你应该怀疑啊，我不是你亲生的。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我说的是事实啊！现在在网上赚钱，只有你想不到，没有你做不到啊！直播吃东西也能赚钱，直播挤黑头啊，也有人看的好不好？现在骗子撒谎都不会脸红的，功力深厚啊！喂，你说谁是骗子啊？谁赢我就说谁吧，没有指名道姓。你想吵架是吗？啊，老高高，怎么样？没礼貌你！是他先招惹我的。你闭嘴啊！表婶，这个月的房租我已经过账了。妈，别说了，钱叫我们滚蛋好不好？霸着我的房间，挨着我的地盘，害我要跟妹妹挤在一起睡。哎呦，我们爱地方啊，你这臭金鱼缸就不爱地方啊！这是我家，就算我要养大白鲨，也不关你的事好不好？寄生虫养大白鲨，笑死我了！你说谁是寄生虫啊？谁赢我就说谁吧，这一次也没有指名道姓。你想打架是吗？可是你你还骨头什么？你还讲？啊，偷，放手了！你够啦！你说我不够烦是吗？是他。哎呦，你更年期是吗？六亲不认痛，放手！不要这样看着爷爷，我早就过了更年期了。是吗？我还以为你未成年呢。又是大白鲨，又是寄生虫，人家幼稚你也跟着幼稚。阿辉那个小屁还没管好啊，长大就糟糕了。我是为他好才教训他的。吃药了没？诶，今天不头晕，暂时不用吃，等不舒服的时候才吃。又自己当医生了。昨晚不知道睡得着，痛得睡不着，还要逞强。没事的，哎，隔壁安迪哈教了我一个新招了，哎，你看啊，很好用的。那这样吹一下哦，它就不会痛了。昨晚我不敢吹呀，是怕吵醒你。来，我帮你贴。
干嘛花钱买这种膏药布？贴了也是没有用，还是会痛的。止痛药我吃了它。你哪来的药啊？哎呀，我都说了不要花这种钱。其实你去看医生也不会花多少钱，我不知道为什么你就是不听话。医生说来说去还是同样的话，我都会背了。看医生，我不如看电视。可是你不去复诊，我就没办法买到药啊。因为我不想吃这些西药，长期吃很伤身体的。谁说的？又是隔壁的安迪。总之以后你别叫我吃药。哎，隔壁的安迪啊，给了我一张中医开的药方，以后我自己煮中药吃就可以了。哎呀，这些你拿回去了，拿回去了。好，这个你别吃，这个也不要贴了。哎，以后我都不理你。哎，好，啊，我贴了啊，我贴了啊。哦，我贴了，哇，这膏药布很好嘞，贴了凉凉的，很舒服的。你看一下嘛，啊。哎，你看，那爷爷贴了，看。不好笑。我看到你在偷笑，你看。哎呀，好了，爷爷听你的话了。那，我吃了啊。哦，看，吃啊，啊，满口蛀牙，要看牙医啦。好了，有人笑了啊。爷爷，这个世界上，我们已经没有别的亲人了，我们只有我们。我希望你的身体好好的，你就不能乖乖听话？好好照顾自己的身体吗？我本来以为投靠你表叔拉近关系，那天爷爷走了，你还有亲戚照应。没想到这家人这么难相处，整天呱呱叫的。我不需要别人，我只需要你。救命！快叫救护车！你看，又在呱呱叫了。媳妇为什么坐在地上？倩，让一让！你不要吓我！什么事啊？他穿羊水了，让他躺在我脚上吧。来，给他侧躺，小声吃。你别担心，救护车很快就到了。哎，大家让开一点！我孙女学护理的，让她帮忙就可以了。这是怎么回事 ，Dr. Singh？他是你的病人吗？对，他是我的病人。孕妇有 PE， 也就是子痫前症。我已经提醒过她的亲属，孕妇的症状非常的严重，需要提早剖腹产，不然的话可能会影响胎儿。严重的话，更会影响孕妇的肾脏功能、凝血功能障碍。严重。好了，你不用跟我解释，我不需要你跟我科普医疗常识。随便说几句专业用词，网上的疯子会听你解释吗？梁院长，我现在最关心的就是整个过程当中，康龙有没有失误？是没有失误的。Dr. Sim 已经履行他的职务，3次提醒过家属必须尽快剖腹产，是对方坚持要等到算命师给的生产日期才动手术，才会发生后来的事。病人是入院前就死亡的吗？穿羊水紧急送院，推进手术室剖腹前去世的。有没有跟亲属解释？说了，但是他们都在气头上，觉得是院方的责任。病人死在手术台上，亲属有情绪很正常，没有妥当处理就是我们的问题。公关部门危机处理不当，王主管，你的人都在睡觉吗？抱歉，是我考虑不周全。现在的网民都以为自己是审判官，只要有人开始骂，大家就会被煽动，受害者自然有同情分，舆论就会站在他们那一边。就算澄清了，仇视康龙的大众还是会继续骂。顾先生，您要三思啊。那要看是谁代表康龙直面大众。
Dr. Singh， 你准备好这个孕妇所有的入院还有产检记录。梁院长，麻烦你再次核实，确保所有的操作程序，康龙没有任何失误的地方。后续的事情，我来安排。顾先生，你想到对策了。水能载舟，亦能覆舟。既然舆论是关键，那我就把受害者变成加害者。散会。放心吧，Dr. Singh， 没事的。顾先生的手段，大家又不是没见识过，跟他对敌的一定会死得很惨。至于你们嘛，大家都是战友，百分百安全。康龙有顾兆华在，到底是福还是祸？啊？我已经预约了有名望的算命大师，接下来你打算怎么做？我要反客为主，控制舆论。既然网民泼妇骂街，那我们康龙就要宣扬专业。我要做一场秀，一场拒绝迷信、相信医学的大秀。明白。会找网络水军准备。记者招待会结束之后，会在网上炒作话题。还不够。再找几个算命大师拍些视频，采访医学权威给些意见。我要揭露家属因为迷信生辰八字延误孕妇生产的黑幕。好，我去安排。吃慢点吧，每次匆匆慢慢吃饭会伤胃。嗯哼。今天有劲爆新闻呢，难产身亡另有内情。孕妇迷信，误闯黄泉路，哇！什么内情？哎，原来隔壁死的那个叫什么倩倩的，是得了一种叫子痫前症啊。康龙医院的医生不止一次建议她提早开刀，谁知道他们家里就是迷信，硬要算准小孩子的生辰八字，结果耽误了，造成一尸两命。这要怨谁？只能怨他们自己了。哎呀，舅舅，你小心一点啊！隔壁还在办丧事，我们是邻居啊，我们不要在背后议论他们啊。哎，我不是议论，我是讨论。之前我也以为是吸血鬼医院的错，看人家骂，我也跟着骂。哎，有些事啊，早就注定了。像我儿子啊，当年不管怎么医，也是斗不过天，最后还是走了。勉强算好生辰八字，求个皇帝命又怎么样？活不成就是活不成啊！哎，平平安安才是福啊！好歹我也是上你乐队的人，到时候出殡，我就免费去吹2首歌，当这是给他们母子送行啊。Good， 有情有义啊，装给谁看啊？最佳男主角，人都死了。谁说我装的？诚意满满，好不好？你有诚意的话，人家老公去医院找医生算账啊，你就应该跟着去啊，帮人家吹2首打气啊。吹你的头！哎，还给我！我。不用说了，最后那笔手术费我们是会给的。我老婆是活着送进来的，你们说你们没有责任，全部都是假的。吴先生，我相信你一定没有看今天早上的新闻。没关系，我们给你看点别的。看什么？吴太太的病历记录和产检报告。上面清楚写着，
Dr. Sin 基于你太太的子痫前症，已经3次建议提早剖腹产，但是都被你们拒绝了。所以，现在出了人命，我很遗憾。但是责任在你，不在我们。是迷信害死了他。你们别想推卸责任哦。我老婆是躺在手术台上断气的，不是病死的。对啊，医生就很厉害啊，医生就可以把黑的刷成白的。可怜我的媳妇那么年轻，还有我的孙子啊！太太，哭哭啼啼没有用，上网大吵大闹也没有用。反省错误，你们的家人才不算白走。你是什么意思啊？我的意思是，道理在我们这里，我们就不会让步。上网煽动，我们也不怕。我会找律师的，你们等着上法庭吧。最近几年，新加坡医疗纠纷索赔案有所增加，但是你知道吗？只有低过5%的案子会被带上法庭。我希望你们可以坚持到最后。请律师要付很多钱的。妈，你别怕，他们比我们更怕把事情闹大。是有很多例子，医生选择庭外和解，但不是因为心虚，是因为怕你们，怕把事情闹大之后，反而伤害了名誉，就算有理也得不偿失。但是我告诉你们，康荣例外，我们不怕事情闹大，我们不接受病人无理的索赔，不助长歪风。好了，今天我们就谈到这里。这些都是律师的名片，我都可以介绍给你们。想要起诉我们，随时欢迎。妈，我们走。精彩精彩！表姑丈让我见识什么叫气势，真想好好跟你多多学习。不过这种作风是要等天分，怕我学不来啊。如果我没记错，您家里也发生过类似的情况，您太太也是难产离开的。30年后看到一样的故事，您难道一点都不会触景伤情吗？下手真狠啊！阿聪，最近康荣的新闻让我想起我妈了。自从我记事开始，爸都是喝醉了才回家，天亮了才睡觉。先生，哎呀，又喝酒了，哎，你不用管了，要回房间吗？你忙你的。哎，别管了。爸爸，要盖被吗？爸爸好累，除了你妈妈，没有人相信我，他怕我一个人孤独，所以把你留给我，就走了。依依，我想你啊。当我第一次听说关于我妈的故事，我才知道，原来我是我妈
用命换回来的小孩。也是用你的身体换回来的命。Hello。Hello。我不是故意来抓包的，我是刚好回来拿手机，也刚好看见。你想做什么？我怕你像上次一样，说到一半又跑掉。说什么？你对全新还没有开封的益生菌感兴趣，我能够明白。可是这次为什么是3高的药？而且你随身携带封口的塑料袋，你是有备而来的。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你为什么要偷处方药？而且才区这几颗，也不见得能卖钱。你到底在想什么？你快点说嘛！这已经是第2次了。我如果再放过你，加起来就是2匹马了，这没有道理啊！我的意思是放你2马。幼稚。石燕，能过来帮忙吗？哦，现在过来。哎，我觉得我们需要好好聊聊，我想知道原因。放手。我到底在怕什么？你要回家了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你的轮胎漏气了，我比你早几分钟发现的。你的轮胎经常漏气吗？我如果帮你修好，可以跟你换一个故事吗？我想知道你为什么要偷药。麻烦你让开。我已经放你2马了，你就不能满足我的好奇心吗？你在想什么？我在想，如果我叫你滚，会不会太没有礼貌了？你不要这样嘛！我知道你是有苦衷的，你为什么就是不肯说出来？搞不好你说出来，我真的可以帮上。你真的很幼稚。你真的是打算这样离开吗？我帮你的轮胎充满气，你再走好不好？你看现在天都黑了，骑车很容易淋雨的。你要去哪里？我送你吧。喂。
上车吧，我载你。要下雨了。我不想看你变成落汤鸡，你上车吧。我又不会吃了你，你在怕什么？你不要固执了，上车吧。你可以不要一直笑吗？看起来很讨厌。你愿意让我载你，我开心嘛。幼稚。笑也幼稚，难道我连笑都不可以啊？做你的朋友还真难呢。给轮胎放气很好玩吗？你猜到是我？刚才是猜，现在确定了。所以你故意给我的脚车轮胎放气，就是为了让我上你的车？停车！哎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是我的错。其实就是想好好跟你聊天。我如果不这么做的话，你根本不会理我。我就是想问你一个问题，我保证啊，只要你给我答案，我就不再烦你。你为什么要偷药啊？你不会真的有偷窃癖吧？我上次跟你说，我认识一个精神科的医生，也是认真的。如果你需要的话，我真的接触过真实的案例，你需要的话，我可以介绍给你的。马上停车！你不要紧张，我不说嘛。你再不停车，我就跳车了。哎！我停车，我停车。哎，他一定会经过这里吗？放心，放心，放心，他平时走哪条路啊，我都一清二楚，肯定不会让你白来的。他真的那么讨人厌吗？总之啊，这个人跟我有仇，不报仇我心里不爽。OK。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，走。嘘。Hello，surprise！ 哎，要去哪里啊？干嘛？又想挨揍啊？哦，送外卖，我今天也是送餐的。Yes。咖喱汤好喝吗？今天呢，就送你免费咖喱汤，以后还敢跟我作对啊？丢你了就是榴莲壳了。喂，你们在干嘛？哎，有人要跑！怎么样？你还好吗？我的眼睛很辣。你不要揉了，你手上都是咖喱汁，你会越揉越辣的。可是真的很辣。我知道很辣，你相信我，我来帮你 ，OK？你先把脸擦干吧。你干嘛？我没有恶意的，你的头发上有咖喱汤。不用。你用洗眼液洗一下眼睛吧，会舒服一点的。
哇，你要谋杀你的救命恩人啊！我没有叫你救我，是你好管闲事。啊，是我活该啊，我活该。为什么跟着我？我没有跟着你啊。还说没有。好啦，我是跟着你，不过我是有原因的。幸亏我跟着你，不然你就变成盲眼女侠了，不是吗？不要再跟着我了，我没有偷窃癖，你不要瞎猜。所以你真的有苦衷，对吗？我不想回答你的问题。那刚刚那2个小屁孩又是谁？他们为什么捉弄你？是你得罪他们吗？我只是想帮忙。我不需要帮忙。哪里有人只洗一只眼睛的？难道你要做独眼龙啊？眼睛明明辣得睁不开，你还要逞强的给谁看？不要再跟着我了。哎，我不会靠你太近，也会跟你保持距离。可是刚才那2个小屁孩很可能会回来找你麻烦，你至少让我把你安全送到家。我到了，你可以走了。这是给你的。什么？刚才的洗眼液，还有那天你感兴趣的老人益生菌、维他命之类的保健品，还有你拿的同款处方药。我今天跟着你，就是打算给你这些了。什么意思啊？以后不要再拿爷爷奶奶的药了，这些药没有医生的指示，不可以乱吃的。看在你让我看了那么眼医生药单的份上，我就先给你，之后要补上医生证明给我。我原本打算听了你的故事之后再给你的，既然你不肯说，我也不勉强你。不清楚要怎么吃，一定要问我，不可以乱吃的。那我先走了，眼睛如果还痛的话就冰敷，冰敷没有效果，一定要去看医生，不要逞强。拜拜。爷爷，你要吓死人了！这么容易被吓到啊？做贼心虚呀？男朋友啊？才不是！你撒谎，交男朋友而已嘛，为什么不能说哈？都跟你说不是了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身上是什么味道啊？咖喱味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你身上会有咖喱汁啊？被人家淋馊水啊？没有啦。没有。哦，刚才我闻到小屁孩东东辉身上有一股咖喱味，是他找你麻烦吗？不是他。不是他还有谁呀？小屁孩竟敢欺负我孙女，我上去杀了他，明天免费帮他吹唢呐！哼！爷爷。你们够了，舅舅，你先回房间去，可以吗？不可以。李明辉，你去温习功课。没有功课，因为他根本没有去上课。要你管啊！闭嘴！啊！痛！妈，你到底是帮我还是帮外人？帮你就会害了你啊！你看看你自己啦，还没有成年就像个流氓，长大还得了嘛？舅舅，你也是一把年纪的人了，还跟小孩子计较什么呢？不跟他计较，我直接揍他，谁他不欺负，敢欺负我孙女啊！今天我拼了老命也要给你断手断脚！哎呦，我怕你骨头碎啊，自己还没打我，先骨折了，老狗狗！喂，
你们不是才刚吵过架，干嘛又吵起来啦？我不甘心，我要帮你出头。你好啊，你好，你好。爷爷。 大家快来看呐、没有天理啊！年轻人殴打老人家，还欺负他的孙女啊，日子没法过下去了，我们爷孙活不下去了。红星大奖最佳男主角。回去房间。我不回去，你还笑？你笑什么啊？你给我小心一点啊！你才要小心啊！再不搬走，下一次泼的就不只是咖喱汤了啊！你还说爷爷 ，OK， 下楼吹风，走。你跟我小心了，你毒死你的金鱼啊！你敢，我马上报警啊！还讲你走了，你不要拉我，我自己会走了。爷爷，你明知道阿辉就是幼稚，你还跟他没完没了。 让着他吧，不让！我从来都不相信退一步会看到海阔天空。我只知道对付那个小屁孩，就要比他更凶更狠。然后呢，打架，上警察局，然后我们一起被赶出去，一起睡在街边。政府是不会看到我们睡街边的，有损市容。爷爷，当初是你说不想跟外人住，我们才搬进来的，你不记得了吗？ 还是你现在住不下去，想要去外面租房间？如果你不改一改自己的脾气，去到哪里住还是一样吵的。我们申请的租屋还没有批下来，你就不能好好学会跟安徽相处吗？我是谁？我是你爷爷，我不能看到你被人家欺负，我看不下去。如果不能保护你，我会觉得我自己很没有用，你懂吗？我知道。 我都知道，所以我不觉得委屈啊。只要我们还在一起，我怎样都不委屈。其实表叔表婶他们一家也不容易，他们的房子被我们硬生生的占据了大半，他们也委屈啊。暂时而已，不会是永远的。我已经很努力的在赚钱啦，一定会等到那一天，我和你两个人一个家 ，OK？ 当初，要不是我不信邪，坚持花光所有的钱给你爸爸医病，今天你也不用受那么多委屈了。爸爸很努力了，医生也很努力了，再选一次，我也不后悔。可是我后悔了，早知道结局，你爸爸还是会走。 我就不会相信那些吸血鬼医院，到头来钱花光了，人死了，剩下活人在受罪。没有人受罪，只是住的地方暂时小了点。我本来就很喜欢赚钱，多打几份工，我开心不辛苦的。答应我，不要再跟阿辉闹了，不要让表婶为难了 ，OK？OK， 但是又不 OK。如果要我装聋作哑。 看着你被那个东东辉欺负，我还是男人吗？我倒不如早一点死了，去见你爸爸还好。你不要乱说话，你老了，我也长大了，所以不用再保护我。如果我不答应，绝对没有人可以欺负我。阿辉那小子，我会收拾他的。我跟他之间的事让我来处理，你别插手了 ，OK？ 一种痛，一种恨唤醒我。你和我的故事陨落了像烟火，像飞蛾在扑火，任由宿命操控魅惑。哦，那影子深藏在光尘中。 迷失在这城市，忘了山是枷锁，用爱图个归宿，却自食其果。